爸，你能不能去房间里？有点吵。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我也不想咳啊。那你把钱给我，我去帮你买药。没钱。行，我用我的钱给你买。咳嗽还不出现买药，看我的吧。爸，我药给你泡好了，快喝吧。早这样多好啊。我休息一会儿。爸，千万别咳嗽。司马，你这买的什么药啊？泻药啊，这样你一咳嗽就会想